世界上只有一个中国，台湾是中国的一部分。美国国会某些人推动的涉台议案呢，严重违反国际社会的普遍共识和国际关系行为准则，是对中国主权和领土完整的公然挑衅。 我们敦促美国国会恪守一个中国原则和中美三个联合公报规定，履行美国政府不支持台独的严肃承诺，立即停止审议有关议案。